这太过瘾了啊！拌一拌，是不是整多了？这太香了，兄弟们，今天带大媳妇去吃一个你们小姑娘都嘎嘎爱吃的冒菜啊！之前我吃过一回，嘎嘎权威，那不出门就是吗？那块儿进小区，哎呀，上回来没锁呀，这进不去，怎么上他家吃啊？冒菜用餐，打电话。啊，你好，我冒菜用餐。哎，好，吃一下挺费劲的。行，上回就这个桌点餐，腰片、鹅肠、千层肚、黄喉。我上回吃的中辣，挺辣，这回我想吃爆辣。素菜点，烤鸭点。我要那个烤鸭，半只烤鸭，有菠菜和那个没有菠菜，我自己有，能帮我下点吗？我刚买的菠菜和香菜。行，谢谢啊。没事没事。千层肚要3份，黄喉2份，焖牛肉来3两，腰片儿，鸭肠1份，米饭2位，贡菜够了吗？能够吗？虎皮鸡爪来3个。喝的有啤酒吗？你可以出去买酒。多少钱呢？